梳起油头，搭配黑西装套装，歌手萧敬腾对镜头微笑，左手紧紧牵着身穿一袭绝美白纱的经纪人 Summer， 小两口婚纱照散发粉红泡泡。萧敬腾去年六月选在经纪人 Summer 生日当天求婚，两人在10月19号登记，正式结婚快满一周年。萧敬腾说，这一年里来全心投入在工作上，演出15场音乐剧，完成9场演唱会，接下来他要进入休假模式，准备在10月中和 Summer 举办婚礼，要和亲友们举办温馨的聚会。消息一出，让不少艺能界的好友纷纷留言说恭喜，也让粉丝期待大咖天王周杰伦和五月天阿信会出现。萧敬腾也说，这次的红包一定会收，而且越大包越好，因为他要把大家的爱分享给需要的人，将会全数捐出，让幸福延续出去。也叮咛台风来袭，要大家注意安全。